娱乐周到，无需客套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鲤鱼。梁老师穿着居士服参加佛教活动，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。其实梁老师早就选择皈依佛教了，不过这次应该还是梁老师第一次如此正式参加佛教活动，所以引起了各方各面的关注。梁老师复出娱乐圈后，工作量并不大。过去一年，他只拍摄了林超贤导演的《爆裂点》。拍完这部戏后，他就没有接新戏了，过着深居简出的生活，十分低调。信佛多年的他，最近跟一群志同道合的人参加了一场美术展览，该展览还有大师讲座。只见他穿着深色尼姑服出镜，一头长发随意扎起，没有化妆，以素颜示人，打扮朴素，但难掩气质，一下子就发现了人群中的他。梁老师与大家一起拍摄大合照，他跪在地上，笑容灿烂，一点明星架子都没有。这个事情也意味着梁老师跟李泽楷缘分已尽。自从梁老师带着三个孩子回到香港，很多人就在猜测他们会不会再次和好。因为梁老师带着三个孩子就住在李泽楷重金打造的红木别墅，这套别墅是90年代初期李泽楷花了几个亿打造的。房子里面用的木材都是从美国进口来的，堪称是香港的十大豪宅之一。李泽楷自然是非常喜欢这套房子，他把房子让给了梁洛诗母子四人居住，自然也是看得出来梁洛诗在李泽楷心中的地位。梁洛诗回到香港之后，似乎有意无意总是在暗示李泽楷跟梁洛诗复合的事情。梁洛诗曾经发了照片并且配文感谢来自理查德的爱，所有人都知道理查德就是李泽楷的英文名字，可是李泽楷对于这个事情并没有表态。梁老师回到香港之后，他跟李泽楷两个人几乎也很少同框过，除了跟孩子有关系的事情外，两个人从来没有在私底下一起出现过。如今梁老师也是皈依佛教了，更加说明两个人是不可能了。梁洛诗如今皈依佛教，其实也不让人意外。梁洛诗虽然才30多岁，但是她人生已经经历了起起伏伏，估计她如今也是看透了很多东西。梁洛诗很小的时候，父亲就去世了，她跟母亲被奶奶赶了出来。因为梁洛诗是私生子，所以不被豪门奶奶接受。梁洛诗跟母亲、姐姐回到香港生活。梁洛诗从小就过着非常穷苦的日子，她读书的成绩也不好，不过她天生有一副好皮囊。梁洛诗长相气质非常独特，辨识度非常高。梁洛诗后来被英皇的星探给发现了，于是梁洛诗就跟英皇签约了，之后就秘密训练了几年。16岁的时候，梁洛诗正式出道，当时杨受成非常看好梁洛诗，很快梁洛诗就拍了好几部电影，并且成功走红。很快梁洛诗还引起了好莱坞的关注，并且参演了大制作《木乃伊》。梁洛诗在里面跟杨紫琼扮演一对母子。梁洛诗在这部电影里面戏份不多，但是却非常出彩。正是因为这部电影，梁洛诗认识了李泽楷。李泽楷跟杨紫琼是好朋友，当时拍电影的时候，李泽楷刚好去探班，于是在杨紫琼的介绍下，李泽楷跟梁洛诗认识。很快李泽楷就疯狂追求梁洛诗。李泽楷虽然比梁洛诗大了20多岁，但是他风度翩翩，而且财力雄厚，梁洛诗从小很少感受到爱。在李泽楷的照顾下，梁洛诗很快就陷入了爱河。李泽楷为了梁洛诗甚至不惜跟杨受成闹翻了。李泽楷为了给梁洛诗赎身，甚至不惜要跟杨受成打官司。当时这个事情也是闹得沸沸扬扬。杨受成后来跟李泽楷和解了，并且放走了梁洛诗。随后梁洛诗就为李泽楷生下了三个孩子。可是在所有人都以为他们会结婚的时候，梁洛诗跟李泽楷却突然宣布和平分手了。后来知情人士说，梁洛诗无法接受李泽楷不结婚的选择，所以她宁愿选择分手。同时知情人士说，那个时候梁洛诗选择分手，李泽楷是选择挽回过这段感情的。梁洛诗跟李泽楷分手之后，带着三个孩子去了加拿大生活，并且离开了娱乐圈。那个时候梁洛诗才20岁出头，
梁洛施的人生本来才刚刚开始，结果他却选择了另外一条路。很多人可能都不知道为何梁洛施在李嘉诚家族的分家中输了。2012年李嘉诚宣布自己退休分家方案的时候，他就明确表示了自己的生意跟家族信托基金全部都交给李泽钜，而小儿子李泽楷只分到了现金部分。梁洛施为李泽楷生了三个儿子，李泽楷又没有跟其他人生过孩子，所以李嘉诚的分家对于梁洛施来说也是息息相关，毕竟直接影响儿子的利益，影响梁洛施儿子的利益，自然也是影响梁洛施的利益。李嘉诚这个安排，李泽楷自然是成为了输家，毕竟他给李泽楷再多的现金，肯定也是比不上李泽钜继承的信托基金那么多。其实梁洛施分家失败基本上是一早就注定的，这个从一个细节就可以看出，因为人跟人都是讲究感情的，李泽钜一家人一直陪着李嘉诚居住，大家朝夕相处，感情肯定是更加深厚。相比之下，李泽楷的三个儿子从小就跟着梁洛施在加拿大生活，每年就回来香港一两次而已。李嘉诚虽然也疼爱这三个孙子，但是感情肯定没有跟李泽钜的孙子那么深厚。李嘉诚每年元旦都会带着全家人去祭拜自己的亡妻庄月明，李嘉诚跟庄月明的感情非常深厚，两个人是表兄妹的关系，而且从小青梅竹马一起长大。两个人长大之后感情得不到祝福，因为那个时候李嘉诚非常穷，而庄月明的父亲庄静安已经是香港钟表大王。当时庄静安反对李嘉诚跟庄月明在一起，李嘉诚的母亲也反对，李嘉诚跟庄月明两个人是突破了重重困难才走到了一起。庄月明拒绝了很多人的求婚，坚持是非李嘉诚不嫁，李嘉诚则是抓紧时间努力赚钱。最终李嘉诚35岁的时候，他终于在事业上超越了舅舅庄静安。这个时候李嘉诚已经飞黄腾达了，于是两个人在这一年才结婚了。当时李嘉诚已经35岁了，而庄月明也已经是32岁了，潮汕人很少如此晚才结婚。可惜的是，庄月明在1990年的元旦就因为突发心脏病而去世了。之后每一年李嘉诚都会在元旦带着全家人去祭拜庄月明，李泽钜的几个子女平时都很少出现，一直是被秘密保护，他们也只有在这一天才会出现在公众的视野中。可是李泽楷的几个儿子这么多年却没有去祭拜过奶奶庄月明，其实从这个事情也说明李嘉诚心里的天平肯定是倾向于李泽钜的。梁洛施的三个儿子在分家中失败其实也是正常的，毕竟人跟人都是讲感情的。李嘉诚哪怕不考虑李泽钜跟李泽楷，他也会考虑到自己的孙子。李泽钜的儿子李长喜从小就跟在李嘉诚身边，李嘉诚对这个孙子的秉性非常熟悉。李嘉诚考虑接班肯定不只考虑一代人，如果他选择李泽楷接班，那么以后第三代就是李泽楷的儿子接班。可是李嘉诚对这几个孩子完全不熟悉，他没有把握把生意交给他们。可是李长喜就不一样，他一直跟李嘉诚生活在一起，他的性格品质李嘉诚都非常熟悉，李嘉诚自然愿意让李长喜来接班，至少李长喜是他调教长大的。另外梁洛施自己没有读过什么书，他一直没有入李家的门，三个儿子一直跟着他一个人生活，对孩子的成长影响估计也是不小。李嘉诚肯定会分一些资产给他们，可是让梁洛施的孩子来接班，李嘉诚肯定是没有信心的。所以说梁洛施分家失败基本上是一早就注定的。当然还有一个因素，那就是李泽钜跟李泽楷性格的问题。李泽钜的性格更加合适守业，李泽楷的性格则更加合适创业。而且过去几十年他们兄弟两个人也是这么做的，李泽钜一直在家族公司工作，李泽楷则是一直自己在外面创业。李嘉诚曾经说过，李泽钜如果不是自己的儿子他会给他100分，不过因为他是自己的儿子，所以只能给他90分。
不过看得出来，李嘉诚对李泽钜是非常满意。另外，李泽楷创业如今也是取得了不错的成绩。李泽楷创办的富业保险公司已经准备要在香港上市了。一直到这两三年，梁洛施才带着三个孩子回到香港读书生活。可是梁洛施并没有跟李泽楷复合。李泽楷跟梁洛施分手之后，他只有郭嘉文一个女朋友。他的性格也是大变，年轻的时候李泽楷非常风流，可是年纪大了之后，他的心思也都在事业上面。这十年李泽楷都把心思放在事业上面，他的富业保险如今已经是东南亚最大的保险公司了，而且正在香港排队上市。公司上市之后，李泽楷的个人身家有望增加1500亿以上，他也将跻身香港四大富豪之列。李泽楷如今是真正兑现了自己在商业上的天赋，可是在感情上，李泽楷却是走向了空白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订阅、加转发哦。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